在我们的学社里呢，读书习字、吟诗诵词、轻歌曼舞是常态。我们会被某段音乐感动，被某个歌声吸引，也经常沉溺在唐宋大家的诗词歌赋里面。我们成长的年代呢，是一个崇拜英雄和伟人的年代。毛泽东在另一个角度来说，是一个充满才情的诗人，他的诗词气势磅礴，充满了浪漫主义的情怀。其中的《咏梅》一词呢，是具有代表作的一个力作。在这春意满园的今天，我们仍盛赞梅花迎风傲雪，孤枝冷艳的神采。下面有请 Julia 来为我们演唱毛泽东诗词《卜算子·咏梅》，有请。谢谢大家，这里有好多高手，丁老师是我的老师，刚才孙老师也是我的老师，我的过敏呢也没好，但是在这个温馨的日子，愿意把这首歌献给大家。歌中有诗有画，带来了美好的感受。